提到美军的战争机器，各位脑子里第一反应是什么？是电影里那种到处耍帅、线条硬朗的黑鹰直升机，还是挂满飞弹，一出场就大杀四方的阿帕奇？确实，这些自带流量的明星机型在好莱坞的荧幕上可谓风光无限。但金海想问各位，在真实的满是泥泞与血肉横飞的绞肉机战场上，情况可能完全不同。当一支顶尖的特战小队深入敌后，被对方密集的火力死死压在乱石堆后面，根本抬不起头，无线电里全是球员的嘶吼时，士兵们最渴望看到的绝对不是什么划破长空的隐形战机。为什么？因为战机扔完炸弹就得掉头回航，他带不走伤员，更送不来弹药，他救不了命。大国博弈的残酷真相往往隐藏在枯燥的后勤数字里。在现代高强度的局部战争中，一个标准的重装旅级战斗队每天需要消耗超过3万加仑的燃料和80吨以上的弹药。回顾历史，二战时期的沙漠之狐隆美尔，其麾下的装甲兵团战术再强悍，最终也只能在北非的沙漠里因为燃油后勤链条的断裂而折戟沉沙。没有后勤的持续输血，再锋利的帝国刀刃也会瞬间变成一块废铁。所以当这支绝望的特战小队听到天边传来一阵沉闷的像敲鼓一样的吧嗒吧嗒声时，哪怕地平线上出现的不是什么具有工业美感的明星机，而是一个长得像双头香蕉，像个被拉长了的金属面包，甚至服役了整整60年的老古董，美国大兵那颗悬到嗓子眼的心也能瞬间落回肚子里。这就是我们今天的主角Catch 47支弩干直升机。很多人嫌它丑，觉得它就是个毫无还手之力的空中物流车，顶多在后方拉拉压缩饼干和矿泉水。但在真正经历过生死的士兵眼里，它不是什么优雅的飞行器，它是真正的后勤之王，是战场上无可替代的续命神药。战争就像是一台疯狂吞噬大国底蕴的血肉磨盘，而支弩杆就是那根能撬动整个磨盘持续运转的粗壮杠杆。它也许不负责直接制造杀戮，但它却冰冷地决定了杀戮的持久度与大国意志的延伸。但这玩意儿根本就不是什么温顺的骆驼，它是一个彻头彻尾的机械怪物。要了解支弩杆的强大，金海想先问问各位，你们觉得直升机怕水吗？稍微懂点军事的观众都知道，在绝大多数的型号里，直升机要是敢把机腹往水面上贴，就基本意味着机毁人亡。但支弩杆偏偏有一个绝活，叫水面降落。在执行特种作战任务时，它能直接把机腹像鸭子一样粗暴地拍在江河湖海的表面上。这时候引擎还在疯狂咆哮，旋翼还在头顶转得飞起，但后舱门已经打开了，特战快艇能像回母舰一样直接开进它的肚子里。我们可以看一个横向案例，在波斯湾的波涛中，或者在美国海豹突击队解救人质的极限渗透里，把一艘满载全副武装特种兵、重达2吨多的硬壳充气艇直接从空中无缝塞进敌对水域，是一场后勤噩梦。对于绝大多数飞机来说，水面是绝对的禁区，但对于支弩杆来说，水面不过是它的临时停机坪。为什么同样是直升机，两者的差距那么大呢？首先是发动机位置，普通直升机的发动机在旋翼正下方或者侧面，进气口非常低，一旦贴近水面，气流卷起大量的水雾，直接被发动机吸入，那基本上离报废就不远了。这就和我们家用轿车一样，一旦发动机进水就会瞬间熄火。汽车熄火还能停在路边，但直升机熄火就意味着直线坠落。而支弩杆的发动机位置极高，配合纵向双旋翼布局，使得气流均匀向外扩散，水雾根本吹不到发动机。其次，支弩杆的机身两侧是密封油箱，可以提供巨大的浮力。它的底部没有脆弱的精密仪器，同时内部还丧心病狂地装备了27个排水塞和自动抽水泵，这使得支弩杆彻底跨界，成为了一架空水两栖直升机。金海再问第二个问题，直升机怕高吗？我们都知道，直升机是靠旋翼波动空气产生升力的，海拔越高，空气就越稀薄，旋翼能抓到的空气就越少。对于一个几十吨重的铁疙瘩来说，在高海拔地区起飞，基本上等于在刀尖上跳舞。油门踩小了，旋翼咬不住空气，直接掉下去；油门踩大了，引擎负荷过载，还是掉下去。举个最残酷的例子，阿富汗的兴都库什山脉平均海拔超过4500米，冬季气温能降到-30度。在物理学的铁律面前，4000米高度的空气密度只有海平面的60%左右。
在那种海拔3、4千米的死亡高原上，大名鼎鼎的黑鹰直升机经常面临极其尴尬的局面，引擎转速拉到了极限，可一旦带上满编的士兵和重装备，它就只能像个哮喘病人一样在地上爬行，怎么也飞不起来。这时候支努干出场了，他那2具强悍的涡轮轴发动机配合独特的纵列双旋翼布局，在那种空气稀薄的让人窒息的绝境里，依旧能载着几十号人狂飙。在阿富汗，它就是美军的高原快递，专门在那些连老鹰都觉得费劲的地方上演神兵天降。地缘政治的棋局里，很多时候挡住大国扩张脚步的不是敌人的子弹，而是大自然的物理法则。支努干就像是一把无视地形规则的作弊钥匙，强行帮美军在地球的禁区里撬开了一扇名叫战略投送的大门。不要用看艺术品的眼光去看待一台杀戮机器，在没有底线的战场上，生存不仅是一种本能，更是最顶级的战斗力。为什么支努干会有2个差不多的巨大旋翼呢？我们先来聊一个直升机领域挥之不去的噩梦，那就是扭矩。金海之前见过那种廉价的单旋翼遥控直升机，一旦不小心摔了一下，尾巴上的小螺旋桨坏了，它就会立刻像吃了兴奋剂的陀螺一样，在半空中原地疯狂打转，最后狠狠砸向地面，摔个粉碎。在真实的机械工程中，物理法则同样冷酷，主旋翼往右转，机身就一定会受到反作用力往左拧，所以普通直升机必须在屁股后面带个小尾巴，也就是尾桨。但这玩意儿在顶尖工程师眼里其实是一个极其屈辱且浪费的设计。为什么这么说？因为直升机引擎产生的动力是极其宝贵且有限的，普通直升机必须硬生生剥离出将近15%的动力，专门去驱动那个屁股后面的小风扇，仅仅是为了抵消扭矩，让飞机别在天上乱转。这15%的宝贵动力对飞机的升力没有一丝一毫的贡献，纯属为了活着而向大自然交的生存税。但是支努干呢，他直接霸气地把这笔税给免了。20世纪50年代，波音福特尔公司的设计师们拍脑门，想出了个在当时看来极其离谱的方案。既然一个旋翼会带偏机身，那我就直接装2个巨大的主旋翼，而且让它们反向旋转，前面的往左转，后面的往右转，2股狂暴的扭矩力量在机身内部达成了完美的抵消。这就意味着支努干2台引擎产生的100%的动力没有一丝一毫的浪费，全部用来把这几十吨重的铁疙瘩狠狠往天上拔。这就是为什么支努干看起来比黑鹰直升机大不了多少，但它的极限载重能力却是黑鹰的3倍以上。当然，很多朋友会倒吸一口凉气，2个巨大的旋翼前后紧挨着排布，万一在空中打架碰撞了怎么办？这就不得不提到支努干身上最硬核的黑科技——同步传动轴。你如果仔细看支努干的旋翼，它们其实是互相交错的，就像2个紧密咬合的巨型齿轮，只要节奏对，它们永远不会打架。但维持这个节奏的代价极其高昂。当年为了研发这根能够承受数千匹马力狂暴输出而不发生任何形变的传动轴，波音公司投入了海量的研发资金，经历了无数次断裂与震荡的绝望试错。哪怕放到现代材料学高度发达的今天，这根传动轴的制造精度、特种合金配方以及加工工艺，依然是美国航空工业顶级的核心机密。更离谱的是它的保命设计。普通直升机的引擎通常挤在机舱顶部，一旦被防空导弹或者大口径机枪扫中，基本上就是双发同时报废，一锅端。但支努干的2个大心脏隔得极远，分别独立挂在机身尾部的2侧，中间隔着厚厚的机体装甲。如果在残酷的战场上运气极差，一枚飞弹直接炸飞了其中一台引擎，支努干会立刻坠毁吗？绝对不会。那根横贯机顶的昂贵的同步传动轴会在0点几秒内瞬间把剩下那台完好引擎的动力均匀且强制性的同时分配给前后2个旋翼。虽然那一刻它的载重会急剧下降，飞行速度会变慢，但这股不屈的动力足以强行把一飞机满眼绝望的士兵从鬼门关硬生生拖回基地。大国重器从来都不是凭空掉下来的礼物。这根看不见的传动轴就像是大国工业体系里一道深不见底的护城河，它用无数的试错成本和海量金钱垒起了一道其他国家难以逾越的技术高墙。那些看似笨拙的设计背后藏着的全是对生命和残酷战争规律的极致算计。纸面上的高科技吹得再天花乱坠，不如残酷战场上的一次真实点火。支努干的实战表现究竟如何？金海想告诉大家，
任何战争走到最后，绝对不是拼谁的飞机更帅，坦克的装甲更厚，而是一场赤裸裸的后勤比拼。大国博弈的本质，其实就是一本算盘打得震天响的国运账本。支努干的实战传奇始于1965年的越南丛林。那一年，著名的德朗河谷战役爆发。在越南那种根本没有公路，到处都是泥沼和密林的原始环境下，传统的地面后勤补给线简直就是游击队活生生的移动靶子。这时候，美军第1骑兵师做了一件改变现代战争形态的疯狂举动，他们利用支努干变态的重载能力，直接把一门门沉重的105毫米榴弹炮和成箱的弹药吊挂在基辅下面飞越丛林，精准地扔在游击队后方的山头上。这在当时被称为炮兵跳岛战术，直接向世界展示了什么叫降维打击般的垂直包围。但根据越战后的军方解密统计，支努干在整个战争期间最惊人的记录，竟然不是运送士兵，而是捡破烂。因为他的力气实在太大了，只要前线有昂贵的战斗机或直升机被打坏迫降，支努干就会像个空中清道夫一样飞过去，用肚子底下的钩子把残骸硬生生吊走。整个越战期间，支努干一共回收了超过12000架受损的各类机体。这笔账怎么算？按当年的币值计算，这相当于给美国军方省下了36亿美元。各位要知道，如果把通货膨胀算进去，这笔钱放在今天超过了300亿美元，相当于凭空捡回了一个中等国家的全年国内生产总值。如果说越战证明了他的力气，那么阿富汗战争则彻底证明了他的命硬。2002年3月，在著名的塔库尔加尔之战中，支努干经历了服役史上极为惨烈的一幕。当时一架特种作战型的支努干，在海拔3000多米的冰天雪地里遭到了基地组织的火力伏击。在降落的极度危险期，这架巨兽被一枚 RPG-7 火箭弹直接命中了右侧发动机，机身其他部位也遭到重创。换作普通直升机，在那种高海拔加上动力丧失的情况下，基本上就是原地炸裂的下场。但这架支努干在失去一半动力，机身被打得像破筛子一样的情况下，硬是靠着剩下的一台引擎和双旋翼的极致稳定性，重伤状态下直线强行飞行了7公里，下降了2000英尺，最后把一机舱的士兵安稳地放在了山谷里。它虽然最终报废了，但在被彻底击毁前，它撑起了保护士兵生命的最后一道钢铁防线。在阿富汗的新都库什山脉，支努干还向世人展示了他最让对手头皮发麻的绝活——悬崖停靠战术。请各位想象一下这个画面，在万丈深渊的边缘，只有一丁点巴掌大的平地，整架庞大的支努干机身完全悬空在悬崖之上，只有尾部的2个轮子死死地搭在那块狭窄的绝壁边缘。飞行员必须极其精准地控制着前后旋翼的升力差，让飞机像个走钢丝的杂技演员一样，在狂风中稳如泰山。只要风向稍微一变，或者油门控制有一丁点的发抖，整架飞机就会像秤砣一样栽进深渊。但就在这种半降落状态下，后舱门打开，士兵们疯狂跳舱，直接冲向战场。这种对气流扰动和重心变化的极致控制力，让支努干成了阿富汗战场上唯一能实现全地形渗透的重型载具。到了2003年进攻巴格达的闪电战中，支努干又换了个身份，变成了装甲师的终极奶妈。为了让前方的阿帕奇直升机和悍马车队不至于在广袤的沙漠里断油趴窝，支努干在机腹下挂载了巨大的软体燃料囊，化身美军戏称的肥牛，在沙尘暴肆虐、伸手不见五指的恶劣环境中，加装了特制离心式滤网的支努干，强行降落在敌后沙漠深处，瞬间变身移动加油站。那种2具旋翼搅动沙尘、遮天蔽日的压迫感，成了伊拉克守军眼中最真实的末日征兆。实战数据从来不会撒谎。从1962年服役至今，支努干经历过越南的潮湿、阿富汗的严寒和伊拉克的酷暑。他在实战中表现出的平均任务可靠率始终保持在80%以上。他不是那种在航展上做花哨机动的表演机，他是那种在凌晨3点，在暴雨和炮火中能准时出现在你头顶，把弹药放下，把伤员带走的战争骡子。战争的底色从来不是好莱坞式的英雄主义，而是枯燥、冰冷且残酷的后勤消耗。支努干这架服役了半个多世纪的老兵，用他满身的弹痕告诉我们，真正支撑一个大国全球投送能力的，不是展台上花哨的精密玩具，
而是能在泥沼、黄沙和鲜血中默默扛起重担的工业底座。在这个人工智能和无人机满天飞的时代，谁又能拒绝一辆全天候、全地形的续命神药呢？好了，关于支努干的故事，今天金海就和大家聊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本期视频，别忘了点赞关注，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看法。你认为美军在未来会有什么黑科技能真正替代支努干吗？我们下期再见。